在电路维修视频当中，靠的是啥？靠的是剪辑。我之前说过一句话，你们所看到的视频内容是我想让你们看到的。这个话题一会儿再说，先看看这个故障现象。这个开关是吧？客户说这个灯有的时候亮，有的时候不亮。听到这个故障现象的时候，我以为是开关里面的线路虚接，或者是灯上面的线路虚接。现在来看的话，灯上面的灯珠还在闪，说明电是没有问题的。既然电没问题，而且上面的光源每个发光二极管都在闪，说明光源也没问题。那是驱动变压器的原因吗？咱慢慢的往后看，先把灯拆下来。对于这种比较重的灯，我们没必要把整个灯拆下来，我们可以先拆掉一侧的这一个螺丝。只要把这一侧拆开，有点缝隙，看到里面的接线，那就好修了。先找一下这个接线端子，看看接线端子有没有虚接的可能。这样远距离看的话，问题不大。把这个接线端子拉出来看看，接线也没问题，也没有压到线皮，而且也没有烧坏的痕迹，都正常。现在开灯再试一下，灯正常亮了，但是我啥也没弄，就是把接线端子拉出来了。亮的时候响一下是吗？响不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到，就是在开灯的瞬间会响一下，啪的一声。还是怀疑哪儿有虚接的。咱们近距离的来听一下。从这儿听声音很大，就是这个地方。咱把驱动变压器给它拆下来。像这种水晶灯品牌的还比较好修，因为驱动变压器这儿是一个抽屉式的，可以把变压器给它拉出来。你开始是？现在可以确定声音就是来自这个驱动变压器，我们把它打开。这些都是什么元器件我也不懂，但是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地方有烧黑的痕迹，打黑了。故障点就在这儿，就是因为脱焊虚接造成的接触不好。驱动变压器拆下来了，这个故障小维修，再重新给它焊一下就行。老粉丝应该都知道，我对电烙铁这个东西不会用。你们在我的视频里很少能看到我用电烙铁焊东西，这次说实话焊的还行，至少现在手不打哆嗦。之前用电烙铁焊东西的时候，两个手都哆嗦。好了，焊好了，虽然不是太好看，但是应该问题也不大。还有知道这个元器件叫什么名字的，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，我也学习一下，下次再遇到这种故障那就知道了。电工这一行干到老学到老，诚心的向大家请教。有知道这个元器件叫啥名字的，以及它的工作原理，希望大家在评论区教一下我。修好以后，我们把驱动变压器重新接好。现在检验一下成果。好了，但是还是有声音，打火还是焊的不牢固。好，关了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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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重新给客户焊了一次，这次咱再把驱动变压器接上。现在开灯再试，正常了，也没有任何声音。到这里这个故障就修好了。但是你们认为是我把驱动变压器重新用电烙铁焊完之后修好的吗？看一下，里面重新给客户换了一套光源，因为我实在不会用电烙铁，怎么焊都焊不牢固，所以最后把光源给客户换了。这就是我在视频开头说的那句话，你们所看到的视频内容是我想让你们看到的，不要轻易的去相信一个主播。如果视频内容有值得学习的，可以借鉴，如果没有就当成消磨时间了。就像这个故障，
如果我不说的话，大家是不是也认为我是把驱动变压器修好了？其实就是单独给客户换了一套光源。所以不要盲目的去崇拜一个人，天下电工是一家，咱们的技术其实都差不多，只是我的视频恰好被大家看到了，而且支持我的人又多，所以才让大家以为这个主播挺厉害挺牛。其实我就是一个电工小学生，还需要很多学习的地方，就像这个电烙铁，连电烙铁都不会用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